黄山郊海，今天来到了银山这边，这边的鱼杀得多，来看看这边，应该能找到菌子。来，先打个窝啊！先进菌子后取义，不服手了，不付钱。走，山上找菌子去。开张菌，鹅膏对菌。你看这边的鱼啊，怎么杀得太舒服了？这种头，不像我们那边赶了给你冒烟啊！有戏，走，继续找。第一都能吃的啊！快来！开张了，但是鱼杀多了也不行，放没了青头菌啊！哎呦，今年第一多青头菌，吃是能吃的。先塞着，哦，大，鱼杀多了也不行嘛，看来分一点给我们那边，这边少杀一点，是不是就完美了？有戏！哟，竟然出青头菌了，赶紧找！钓都来了，红闪闪不尴尬，不推！老标了，不见了，看那边，这边能吃呢？啊，红哥，当然就是口感，我感觉一般，没有青头菌好吃，放它的啦。现在这种情况不能挑回精神，是不是？有就不错了。还有什么摩托车是不是？来这找，这是什么菌啊？纯白色的。我们那边没见过啊。闻着应该是可以吃的，先收起。回头问问本地老乡，他们吃不吃啊？这种。怕是要熄火，老表。怎么可能？你还在空军呢，还跟我说怎么可能？啊？这什么？稍等，我放到，拿好，我放到宝贝才看得见。哦，没屏幕都放不说，够吃了，根本吃不完。我就说，喂，看看什么叫水平啊？尽量了，不长啊，估计是第二波菌子还没有开始，第一波过掉了，不然这边下这么多鱼应该是长了的。再找回。哦，老表发现大湖啊，到那边。慢慢有点像公土的样子嘛，这个。是那么公土，但这个不行，8个人一组的那种啊。不然你以为到那边人家不找啊？体验下个人，光他能吃不能吃？先闻下这味道啊。这是什么味道？鸡枞的味道吗？干嘛耍丢手去？我靠，是鹅膏菌的嘛？对，真是吧？你不是鹅膏好像，吃不来，反正是鹅膏。你看它顶上被鱼淋到，它顶上那些芝麻不在。公土啊，真像。你看它上面有大坨呢。鹅膏菌的最明显的特征，大意不得这种，噗，洗下水。购物人员10只冬鱼，10只散鱼，根据盐气守恒定律来说了嘛，菌子守护长淡，那钓鱼必定是暴富的，有没有信心了不要？必须。看到？带了给它手都软嘛。我下去给你展示一下我这种精湛的，惊天地泣鬼神，鬼斧神工，千刷旁人，让人看了欲罢不能的钓技。走，原来是老乡来这里搞这个你们家的封建迷信活动。我说刚才怎么在上面看到一只小白鸡呢？你看现在它还在呢。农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的。
他们搞这种活动了嘛，都要放一只小北极。等会我们把它带回去养去，不然在山里估计过2天就被老鼠之类的给它吃掉了。你看它在那里，小东西，在钓鱼，你来这里做呢？小东西，过来，对，过来。那不跑人了，我们去那里，它跟去那里。哦，瘦了呢，感觉饿了好几天了，没得吃的。等会拿回去喂它点小碎米。好崽子，来先试一下这个老坛合不合格。来，过来，检测一下。我给你捏小一点，你吃不进来，太多了。哎呀，干饭鸡。哦，一扑那个小鸡都这么爱吃，钓鱼那不是更加是狂拉暴富啊！散掉了，这小鸡给在山里，慢慢的做啊，这点够你吃了。我发了，并不是我技术不行啊。无形相克，钓不到鱼是无形相克。虽然鱼没钓到，进了个小鸡仔。不要睡了，起来，走了，回家了。在手竿，我靠！啊，你想，说是手竿了，他就来一口给你啊！老虎不光着你，不钓了啊！走。